人以天地之气生，四时之法成，指的是人和万物一样，都是天地自然之气合乎规律的产物。人的五脏六腑，人的生理与四季与自然界的运动规律相应，都离不开气。气是贯穿《黄帝内经》全书的一个极其重要的概念。大有天气、地气、人气四时之气，小有五脏六腑之气，微有经脉营卫之气，神庙有阴阳五行之气等等。离开了气，不可能形成《黄帝内经》的理论。《黄帝内经》认为，气为万物的本源，宇宙的万事万物皆由气构成。在天为气，在地成形，形气相感而化生万物矣。气无处不在，无处不至，宇宙天地之间充满了气，不气真灵，才使得万物生成并生机勃勃。下面是《黄帝内经》对宇宙的生动描述：宇宙浩瀚无垠，充满了具有生化能力的元气，这就是世界的始基。一切有形之体皆仰借元气的生化而成，它统摄着大地万物的生发凋谢，产生了明亮的九星玄耀太空，造成了光明五星有迟有速、有顺有逆的运行，于是出现了阴阳消长、柔刚生杀、昼夜明暗、四时交替、寒暖相宜的作用和现象。有了这一切，万物才生生不息、张明昭著。气在《黄帝内经》当中，出现了有近3000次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。那么气这个概念呢，是它怎么来的呢？它是在甲骨文中就已经有记载了。甲骨文当中的气，它的意思就是指云气、雾气，是指比较实在的这些东西。而到了国语当中，也就是说到了西周末年，这个气字就已经开始提升为一个哲学概念。那么这个气的主要含义呢，就是指阴气、阳气。这个概念到后来到春秋战国的时期已经广为运用，就是作为抽象意义的哲学概念，在春秋战国时期已经广为运用了。那么在《黄帝内经》当中，这个气字基本上是作为一个哲学概念，或者作为一个医学概念来运用的。所以这个气啊，是从它的来源来看，它是走过了一个从一个实在的概念到一个抽象的概念，从哲学的概念进入到医学的概念，它是完成了这么一个过程。气有着升降和聚散运动，从而造成万事万物的产生、发展、变化，即气始而生化，气散而有形，气布而繁育，气中而象变，其至一也。气呢，本身是个哲学概念。实际上，气呢，在哲学里头呢，有两个地方用气，一个是叫气的一元论观点，就是宇宙万物都是气所构成的，也就是气是构成宇宙万物的最基本的一个单位。所以呢，在内经里头，又有天气，又有地气，还有人之气。所以大来说，这气呢，是一个叫做
认识自然界的一个哲学概念。黄帝内经曰：阴阳者，天地之道也，万物之纲纪，故清阳为天，浊阴为地。请注意，清阳即阳气上升为天，浊阴即阴气下降为地。这是古代神话盘古开天辟地的景观。相传天地未开的时候是一片原始混沌，我们的祖先盘古生活在其中，他不满意这种混沌的局面，于是开天辟地，清气上升为天，浊气下降为地。天日高一丈，地日厚一丈，盘古日长一丈。这样经过18000年，天极高，地极深。大约盘古开天辟地耗尽了生命，他倒下去，他最后的呼吸化作了风云，声音成为雷霆，左眼变成太阳，右眼变成月亮，他的肢体化为五岳，血液成为江河，经脉为地理，肌肉为田土，大病为星辰，皮毛为草木，石骨为金石，精髓为珠玉，汗流为雨露，身上的小虫因风所感化为黎民百姓。盘古开天辟地的神话和黄帝的论述，向我们展示了一幅地球诞生之时的情景。请观众注意，他们清晰地传递出这样一个信息，即阳气上升形成天空，阴气下降形成大地，从而结束了混沌的局面。我们再看另外一幅图景，这是由现代科学家所描述的。现代科学家推断，地球形成过程中，由于内部剧烈变化，火山活动频繁，地球内部物质分解所产生的大量气体随火山喷发而冲出地壳，形成原始大气。而这个看来是一堆死物的大气，恰恰是地球上生命得以产生的最原始物质材料。原始大气在宇宙射线、太阳紫外线、雷电、闪光等自然界能量的作用下，逐渐从无机物的小分子合成为氨基酸等有机物小分子。这是一个值得严重注意的科学事实，因为正是这些由气转化成的有机物质才使得生命的诞生成为可能。如果没有这些有机物，没有气，恐怕今天还是一片热浪和火焰交织的荒芜世界。万物由气构成的观点在《黄帝内经》里比比皆是。作为哲学概念和医学概念的气，在《黄帝内经》当中它具有这么几个。第一个特点是一种超形态性。那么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这个气不再是指一个具体的一个形体了，具体一个东西了，已经超越了这个形态，这是它的第一个特点。第二个特点呢，这个气啊，它具有普遍性，也就是说它无时不在，无处不有，不管是时间上还是空间上，它都完全占满的啊。第三个特点呢，就是这个气呢，它具有一种动态性。气，我们在《黄帝内经》当中的气，它不是西方的那个原子的概念。所谓原子的，它是静态的，它是具有一定形状的。原子和原子之间是有一定的间隔距离的。而气呢，它是充满了宇宙，它是一种动态的，一种连续性的。啊，
那么第四个特点，气呢它是有着模糊性，它不是那么非常清晰的像原子那样那么清晰的展现在《黄帝内经》里面或者说中国哲学里面，而是呢它是一种很难以量化的这么一种模糊的一种概念。这是气的四个特征。最为惊人的是《黄帝内经素问·五运行大论》记述，帝曰：帝之为下否乎？岐伯曰：帝为人之下，太虚之中者也。帝曰：平乎？岐伯曰：大气举之也。这段话值得我们严重关注。2500年前的中国医学大师们便悟出地球是悬于太虚及宇宙太空之中，并且为大气举之，这是何等天才的猜想。中医的哲学里头的气的这个概念，是在和形神论一体观的这个概念是同时存在的，只有在这样一种理解气才能好理解。因为中医咱们现在咱们日常说的一些简单话叫下笔若有神，这笔下没神，这笔下写的字有什么功能？没有功能。但是中医说呢，只要你有其形就应该存在着神，也就是说中医认为形神是不，中国的哲学认为形神是不可分的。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基础上再理解气，也就是气它有什么，有的物质里面又包含着一定什么功能，这和精一样，中医说的精也有它物质里面也有它功能里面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人就是中医说叫什么阴阳离绝精气乃绝，就人死了，人死了形存的，你不能说死人一阵风就吹没了，形存的，但是他说惊厥了。为什么惊厥？因为你死人的这个尸体虽然存在着形，但由于他这个形里头没有他的功能了，这个物质没有功能，他就认为不是精了。他认为任何一个物质它都有它的功能，而二者是不相分的。而这些个观念和现在咱们提到的物理学之道，有这样一本书，他提到近代物理学与东方神秘主义，最后的结论质量和能量是一样的。咱们现在过去的概念是质量就是这个质，能量是它的作用，实际上最后物理学近代物理的结论质量和能量是一致的，是一个东西。那回过头来再看，就是哲学的一些超前思维，他认为形体和精神是一致的，因为只有站在这样一个观点上再来看气，他这个概念，他是我为什么说叫构架成宇宙自然界万物的一个最根本的单位，我不说它是最根本的物质，原来说是最基本的物质，实际上它既包含着它的什么，包含了它的形的一面，又包含它的神的一面，既包含它的体的一面，又包含着它的用的一面，实际上是一个体用形神这样一种结合体的概念来理解气。这是我们面对《黄帝内经》的第一个震动。气作为一种哲学思考，我们绝对无法冠以朴素二字，因为它深邃的内涵只有在我们得到现代科学的信息后才会感到惊讶，才会明白它的分量。盘古开天辟地和皇帝所描绘的情景与现代科学家们的结论如此相似，这是一种巧合还是另有深意？当然我们完全有理由忽视它，就好像我们不经意当中错过了许多值得我们深思的事情。好了，
暂且不论，我们把它搁置一旁，继续我们前面的话题。盘古开天辟地之后，一位伟大的女神出现了，这就是女娲，中华民族的母亲。这里是河北涉县县城西北约15公里的索卜村，著名的娲皇宫就建在村后的山壁上。据记载，娲皇宫始建于北齐，距今已有1400多年。大约因为它是纪念中华民族母亲的庙宇，所以千百年来香火不断。涉县志有这样的记载，由于祭祀娲皇而使一个郡县闻名的，比如有安阳、内黄、临县，都建有娲皇庙，但还是属涉县的香火最为旺盛。西到陕西、山西，东到山东，南到河南，北到河北以北，人们不远数千里扶老携幼前来敬献贡品，朝拜娲皇，锣鼓声、欢呼声震动山谷。与过去相比，今天更胜一筹。每年农历3月初1到18日是娲皇宫庙会，我们来的时候正好赶上了。这个白胡子谁戴？白胡子，戴一会儿说吧，有老生戴的。相传，中国人就是由这位母亲用黄土造出来的。每造出一个，他都要对他吹一口气。小泥人得到这口气后，便立刻有了勃勃生机。当他亲手塑造的子孙遍及大地的时候，却发生了一场大灾难。按古籍《淮南子》描述，当时天崩地裂，大火蔓延，洪水浩荡，人鬼同哭，猛兽成群，侵害生灵。于是母亲女娲炼五色石补苍天，斩断大龟的四足，重新把天立起来。接着又杀死了作恶多端的黑龙，用炉灰止住了洪水。风暴霹雳，烈火猛兽，及所有的狂暴险恶，母亲一人面对了。女娲补天这个神话的密码，我们今天一时难以破译，但是我们却读懂了母亲的情感，母亲的坚韧和母亲的博爱。母亲女娲平息了所有的灾害，于是天恢复了湛蓝，地恢复了碧绿，水恢复了清澈，万物恢复了生机，人民百姓又得以安居乐业。从汉朝可能建的这个寺庙，那这个娲皇殿它等于说它比较早嘛，啊，就说它这个这块地方啊，
就好像属于少数民族那一种，好像还不属于种源啊。在那个时期，好像就有这个瓦房娘娘殿。啊，就是这个地方是你往昨天的地方啊，炼石嘛。在炼石，就是炼石就在这个地方啊，就是说它具体的那个炼石的地点就在这个庙啊，在这儿，在这个后边你们看没看？那后边有一个他们做了一个像啊啊，看到了啊，那个像 啊，就是在这个，就在这个，就等于传说就这个位置。啊、这个炼这个炼石佛像，实际上要从这个哈、啊，从这个历史上它这个自然变化上，它这是个火山口。哦，是个火山口。嗯。当初火山爆发以后流出来那个岩浆 啊喷出来的，所以它这里头有一些石头，就是说可以浮在水面上。它这个石头可能是因为这个火山爆发以后烧透了以后，都海绵状，带有气孔，它轻飘飘的。石头啊，啊，它要是同样的体积啊，这个石头要比其他的石头要轻得多了。轻得多。啊，它是一种好像夸张的，就能浮在水面上。啊。啊，实际上也不一定能浮在水面上，但是就是比喻啊，有的小块的还有能吗？对。轻，还有轻的，是吧？那个水看着水的那个容积多大了哈。对。啊，这么大块要是水浅了，还不一定能活下来。那就这个整个片整个一片都是啊，都是这种石头。啊，这里边都是这石头。这些。它这个为嘛没有太大的这个？可能就是那个岩浆，我就是大的。啊、就是嗯，岩浆喷出来的嘛。这两个大的都是。啊，这火山应该是。喷出来的都是红色的，那个地我一来。对，都是红色的。都是那个这个路哈，这都是给垫的，后来他们。整个这一条路是红颜色的，可漂亮了。嗯，这个地震很多年前爆发。这是相当早，相当早，这是。女娲是伏羲的妻子，有学者考证，女娲出自扎干氏第四代，伏羲出自华胥氏第四代。女娲、伏羲是世代联姻的两大氏族。其联姻氏族的足迹遍及甘肃、陕西、山西、河北、河南一线，在民间留下大量传说，女娲的故事世代相传，百姓们敬仰民族的母亲，于是许多地方都建有女娲的纪念庙宇和墓地，祖祖辈辈香火成传，祭祀不断。不知是巧合还是天意，女娲庙建在火山口上，冥冥之中，女娲不仅造人的时候对她的子孙不停地吹气，并且女娲本人也永远与气联系在一起了。